各位朋友，大家午安。西北太平洋上第18号台风画家沙已经在早上11点增强为强烈台风。目前中央气象署仍持续针对巴士海峡以及台湾的东南部海面发布海上台风警报。中午11点的时候，台风中心已经来到鹅銮鼻东南东方大概700公里的海面上。其实从过去的整个发展，我们可以看到画家沙台风它的结构完整，而且暴风圈也比较广啊。随着它在11点增强为强烈台风，7级风的暴风半径也从280公里扩展到300公里。我们预估它未来会往西北西的方向，朝巴士海峡的方向通过。那整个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间，就是在今天接近以后，星期一到星期二就通过南方海面，就是星期一、星期二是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随着台风逐渐靠近，其实台湾北部海面以及东南部海面已经有长浪的情况，在澎嘉屿的浮标，还有在兰屿和台东浮标已经有2米左右的长浪情形。我们预估今天在基隆北海岸沿海、东半部沿海，包括绿岛、兰屿、恒春半岛沿海会有长浪的情形。而随着台风逐渐靠近，今天晚上南部沿海也会有长浪的现象。等到明天台风来到南边海面的时候，连澎湖和马祖在明天晚上开始也可能会有长浪的情形。长浪先发生之后，风浪就增强了。我们预估今天下午到晚上这段时间，在整个东南部海面、台湾海峡北部以及台湾东北部海面，平均风力会增强到6到7级，雷雨区最大阵风9到10级。而东南部的海面以及海峡北部，明天风力更为的增强。也就是说，今天开始，在整个3米的浪高，它逐渐的往台湾东南方的海面和巴士海峡接近。而到明天开始，在台湾附近海面几乎都是3米以上的浪高，甚至东半部海面、恒春半岛海面和南部海面会有到3到5米的浪高。同样的，台风中心经过的海面也会有6米或是更高的浪高，提醒大家从事海面上作业或活动要小心。至于在天气方面，早上的时候我们带着大家看，在台湾附近海面并没有什么雷达回波，好，雷达回波就是容易造成降雨。而随着台风的外围云系逐渐靠近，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些零星的回波正在靠近东北部的陆地。而我们也预估中午以后，中南部地区也会有午后对的云系发展。所以就以今天的降雨来说，在今天下午到晚上这6个小时，我们预估在基隆北海岸地区啊，大台北地区、宜兰花莲会有局部短暂降雨的现象。至于台东和桃园以北则会有些零星短暂降雨的情形，而中南部会有午后雷阵雨，其中嘉义以南地区可能出现局部性的大雨。晚上到明天早上这段时间，午后雷阵雨停了，但是也可以看到外围云系影响的迎风面的，像北部、东北部和东部地区，还是断续的会有间歇雨。到明天晚上以后，明天白天、明天晚上以后，我们可以注意到整个降雨已经往南扩展到东南部地区、恒春半岛，甚至屏东的山区，而且所下的雨在花东地区的雨，从明天晚上会快速的增大。至于整个台风影响时候的降雨情况呢，我们说最明显影响时间就是星期一、星期二2天。提醒大家，在这2天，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地区、屏东的地区，还有其他各地山区会出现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尤其我们刚刚所提快速增加雨量的地方，就是花东的地区、宜兰的山区、屏东山区。还有高雄山区可能会出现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这样的雨要到星期三台风渐渐离开以后才会缓和，但星期三花东地区雨还是会不小。而这样子的路径的天气，其实东西两样情，也就是说，我们刚刚都一直在强调东半部地区的雨，可是，在台南一直到甚至到桃园这段时间，这段地方的雨，相对而言，从明天到后天，云量可能会受到一些云系过山，会变多，但是降雨是比较局部性、比较短暂性的，而也相对而言，在过山会有台风的外围环流沉降作业造成的焚风现象。就以今天来说，我们目前发布高温资讯是台中以北到双北这些地方可能会出现36度以上，甚至北部地区可能37度以上的高温。而明天随着台风运动，我们预估虽然明天北部云可能稍多一些了，它高温不会像今天这么高，但中部还是有可能出现36或37度左右的高温。提醒大家，每个地方天气不一样，像我们刚刚提了高温资讯的地方，但是明天开始下雨的这些地方，它高温大概就是29度、30度，好，温度形态完全不同。
也要提醒路上的强风灯号状况。这样子的台风，不论是它本身的环流或外围环流影响，我们各沿海以及澎湖、金门、马祖、绿岛、兰屿都会有强阵风。目前我们所发布的陆上强风特报的灯号预警，是先提醒大家，今天到明天，嘉义以北的区域、整个东半部区域、高雄，还有澎湖、金门、马祖会有黄色灯号，也就是可能有平均风力6级、阵风8级的这种强阵风出现。而台风中心像绿岛、兰屿以及屏东会有橙色灯号，平均风力9级或阵风11级的强阵风出现。也随着台风逐渐靠近，这发布灯号的地方会越来越多，尤其是所发布橙色灯号区域也会稍微增加。然后最后还是提醒大家，台风正在靠近，提醒大家海面上的作业活动，因为随着海面风力增强，沿海有长浪和强阵风，所以海面上作业活动要特别小心。另外，我们也特别提醒大家，刚刚所说雨比较剧烈的地方，所以在明后2天，大家如果从事活动，也要注意雨下来可能造成的影响。最后，中央气象署提醒大家，台风即将来临了，要赶快做好防台准备。以上是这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观众朋友午安，我是浩婷，欢迎收看今天1213午间新闻。我们要看台风强台化加沙的影响。那么专业气象主播宜伦已经来到我们棚内了。化加沙的海警今天早上8点半已经发布了风与浪的威胁到底在哪里？交给宜伦。继续跟着我们来关心这台风的最新动态。就在稍早的时候，化加沙已经从中度台风变成了强烈台风，所以等于现在在太平洋洋面上有2个强烈台风，一个是浣熊，一个就是离我们比较近的化加沙。浣熊其实距离比较远一些，所以它对我们台湾并不会有直接影响。我们就是要来注意这个化加沙。可以看到，现在气象署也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所以哪些地区接下来在这24小时之后就开始会慢慢的受到它的影响，也就是在这个台东的外海，还有恒春半岛这附近，接下来都会被纳进去海警的范围，而且呢，也随着它继续的朝西的方向来前进，它现在速度有一些导引气流已经勾上它了，所以它的速度也会越来越快，而接下来预计在晚间的时候，像是在台东、还有屏东以及高雄地区，应该就会被列入是陆上台风警报的范围了。所以最快今天傍晚的时候，应该就会来发布陆上台风警报。所以接下来这些期间呢，都要请大家趁着天气好的时候，赶快做好防台准备了。但是大家之前也都要问说，有没有曾经哪个时候也是有2个强烈台风同时存在在我们台湾附近的呢？就在2015年，可以看到当时是天鹅跟闪电台风，他们也是同时是强烈台风，都是并存在太平洋洋面上。但当时呢，天鹅也是从我们台湾的东边擦边而过。而最主要，我们再回过头来关心一下今天外头的天气了。北台湾的观众朋友，应该现在还是感受不到外头好像有台风，因为有背风沉降的关系。在今天白天的时候，依旧是好热，而且这风吹过来，虽然好像风还蛮强的，但是感觉这风是热乎乎的，就是因为背风沉降，有一些焚风出现了。所以像是在桃园、新竹、苗栗，甚至在大台北地区以及台中，已经连续好几天都是受到背风沉降的关系，都来到了36度以上。今天同样的，还是有可能上看到37度，所以这个台风还没来之前，这些地方会很热。但是接下来慢慢的到下半天，甚至到明天的时候，天气形态就会开始出现转变，因为外围环流开始一波一波影响了。今天在下午的时候，开始在基隆北海还有宜兰地区受到了迎风面的影响，有一些雨势；而在南部地区的山区，这是受到了午后雷阵雨的影响，有一些热对流的出现。但是到了晚上到明天的清晨，可以看到像是宜兰跟花莲就开始受到了水汽的影响，一波一波的带进来，雨势就开始逐渐增大了。甚至到了周一的时候，可以看到东半部完全是东西两样情，东半部开始受到了雨势的影响，像是宜兰可能因为受到了地形会拦截比较多的水汽，另外就是恒春半岛地区了，因为台风从这个方向往西来前进，那么当然在东半部还有屏东地区雨势都会比较大，风也会比较大。预计到了周一晚上到周二清晨，也就是台风影响我们最剧烈的就是这一天了。而预计会影响到什么时候呢？应该
周二的晚间到周三的白天，台风慢慢过去之后呢，整个天气形态就会开始逐渐的转好了。所以再一次提醒大家，台风影响最剧烈的时辰就是落在周一的下半天开始。台风慢慢的靠近之后，东半部都是会有雨的，而且有可能会有来到豪雨等级的趋势。而到了周二的下半天，台风慢慢远离之后呢，虽然还是有一些残留水汽，像是在山区都会带来一些比较大的雨势，所以真的要提醒大家，今天趁着好天气，赶快做好防台准备了，把一些比较容易掉落的物品赶快收进来。接下来就要开始迎接明天这个画家沙强台所带来的风雨影响。以上就是这一节的气象资讯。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